你好，欢迎收听。哎，你寄来的这些资料啊，全都围绕着一个核心问题：人工智慧。但它不是在问说 AI 会不会抢走我们的工作这种比较常见的问题，它提出的是一个更尖锐也更根本的问题，就是 AI 正在怎么样重塑我们的民主。对，这个问题真的很核心，因为你看哦，你找来的这些资料，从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就是 UNESCO 的官方报告，到那种剖析数据历史的书，再到直接质疑工程师角色的文章，把它们全部串起来看，就像在描绘一张地图。一张地图。对，这张地图就在告诉我们，人工智慧这项新科技啊，它可能通往一个更美好的未来，但也可能正在悄悄地侵蚀我们民主的根基。好，那今天我们就来当个向导，帮你把这张地图看懂。我们的路线大概会是这样：我们先回到过去，看看网络刚出现的时候，那个充满乌托邦想象的黄金年代。后来那个梦又为什么醒了？嗯哼。接着呢，我们会钻进问题的核心，也就是演算法，还有它赖为生的数据。我们会看到，数据从来就不是干净中立的，它本身其实就带有政治性。然后，我们会把镜头转向创造这些系统的人。哎，当一个工程师跟你说"我只是个工程师"的时候，这句话背后到底是什么意思？这个问题很有意思。最后我们会综合所有资料，看看他们提出了哪些可能的解方。我们到底该怎么走，才能确保 AI 是为民主服务，而不是反过来控制民主？听起来这个大哉问，我们现在就开始吧。好。我还记得大概20几年前吧，哇，那时候大家对网络的想象是非常非常乐观的，都觉得说这是一个超级民主化的工具，资讯可以自由流动，每个人都能发声，政府再也不能一手遮天，听起来超棒的，对不对？但你给的这份 UNESCO 报告一开头就泼了我们一盆冷水。他说这些崇高的期望很多都已经破灭了。对，这个破灭的过程，其实很值得玩味。报告分析说，我们当初以为网络是个没有中心、人人平等的广场，但很快的，这个广场上就盖起了几栋超级大楼，也就是那些大型的数位平台。这些平台就变成了新的守门人。哦，所以我们等于是从传统媒体那种你看得到的守门人，换成了一种更巨大、更看不见的，用演算法当守门员的巨人手上，而且我们还不知道他的游戏规则是什么。不止如此，而且新的守门人还更厉害。旧的守门人顶多是决定你能看到什么，新的守门人是透过演算法去预测和塑造你接下来想看什么。哇，这就彻底改变了游戏规则。UNESCO 报告用了一个很精准的词，叫做民主的平台化 （platformization of democracy）。民主的平台化，这意思是说，我们讨论公共事务的地方，从以前的路边咖啡厅、公民论坛，现在全都搬到这些私人公司的平台上面了。完全是这个意思。而平台的首要目标，它不是要促进公民思辨，它的目标是商业利益，也就是尽可能的把你的眼球留在它的 App 上面。那什么东西最能留住眼球？通常是那些能激起你强烈情绪的内容，不管是让你开心、让你温暖，还是让你愤怒。演算法发现了这个秘密，所以它会不断地喂给你同类型的资讯，让你越看越爽，或是越看越气。这就是我们常听到的同温层或者回声式效应。你身边充满了跟你一样的声音，久而久之，你就会觉得，世界上所有正常人都是这么想的。是的，而民主社会最需要的养分，其实是跟不同意见的人进行那种理性的沟通，寻求共识的能力。当这个对话的公共空间被演算法切割得越来越破碎，我们的批判性思维，还有整个社会的民主体制，就在不知不觉中被侵蚀了。而且这一切的源头，好像都指向了演算法吃的那个饲料。
也就是数据本身嘛。你寄来的资料里面有一篇是关于数据如何产生这本书的评论，他提出一个我觉得超级震撼的观点：数据从来就不是中立的，甚至可以追溯到18世纪统计学刚萌芽的时候，它就已经被用来服务特定的政治目的，像是优生学。哎，你点到了一个最关键的地方。我们常常会有一个错觉，以为数据就是对客观现实的忠实记录，像一面镜子。但这些资料告诉我们，数据更像一幅画。一幅画，对，是人决定要画什么，用什么颜色，从哪个角度画。你选择收集哪些数据，忽略哪些数据，你怎么去分类这些数据，每一步都是一个充满价值判断的决定。哇，数据不是镜子，是一幅画。这个比喻很好哎。所以说，如果我们喂给 AI 的那幅画本身就是扭曲的、有偏见的，那 AI 学的再怎么聪明，它理解的世界也就是那个扭曲的世界。正是如此。另一篇叫做《演算法偏见与数据正义》的期刊文章，就提供了几个让人看了会头皮发麻的真实案例。对，我看到这几个例子真的吓一跳，像是那个亚马逊的招募工具，可以跟我们聊聊那个吗？那真的太夸张了。那个案例现在已经是这个领域的经典教材了。亚马逊曾经想用 AI 来帮他们筛选履历，因为工程师的履历每天都堆积如山嘛，他们就用公司过去10年的招募资料来训练这个 AI 系统。想法很简单，让 AI 去学习那些成功的员工，他们的履历都有什么特质。听起来很合理呀，让数据说话。结果呢？结果他们很快就发现，这个系统对女性存在严重的歧视。因为在过去10年的资料里面，被录取的大部分都是男性，这就反映了科技业长期的性别失衡。所以 AI 学到的结论就是，男性这个特征跟录取是高度相关的。等一下，所以他不只是学会了人类招聘官过去的偏见，他还把这个偏见变成了铁律。它甚至比人类更极端。研究团队发现，这个系统会自动给履历中出现“女性”这个词的求职者扣分。哈，比如说你毕业于女子学院，或者你参加过女子棋艺社，都会被扣分。天哪！更可怕的是，亚马逊的工程师团队试图去修正这个问题。他们想说，好吧，那我们命令 AI 不准去看性别这个栏位。这样也没用吗？完全没用，因为 AI 太聪明了，它会去找其他的替代指标。它可能会发现某些特定的动词、形容词，或甚至是学校名称，跟女性的关联性很高，然后继续用这些指标来进行歧视。最后，亚马逊的团队奋斗了1年多，宣告放弃。他们得出的结论是，这个偏见是无法被修正的，只能整个系统砍掉重练。天哪，这完美展示了一个看似客观中立的技术是怎么把人类社会中既有的不平等包装起来，然后自动化、规模化的复制下去。还有一个关于人脸辨识的例子，也是类似的状况吧？对，人脸辨识系统的例子也非常经典。很多研究都发现，市面上主流的商业人脸辨识系统，在辨识白人男性时准确率非常高，但辨识肤色较深的女性时，错误率可以飙到30%几。哇，原因一模一样，用来训练它的数据库里，绝大多数都是白人男性的脸孔。所以对这个 AI 来说，非白人女性就像是它世界地图上的模糊地带，它根本没学会该怎么辨认。OK， 系统有问题，数据有问题。聊到这里，很自然就会问，那创造这些系统的人呢？谁该负责？这里就要接到你给的第3份资料，一篇叫做《数据科学作为一种政治行动》的文章。它直接挑战了很多工程师挂在嘴边的一句话：我只是一个工程师。这篇文章的论点，非常犀利。他说，科技从来就不是中立的，而认为科技是中立的，本身就是一种最强大的政治立场。文章举了一个非常有名的历史案例，关于纽约一个传奇的都市规划师罗伯·摩斯 （Robert Moses）。我知道这个故事，
他盖的那些桥，对不对？没错，他在设计通往长岛公园区的那些天桥时，故意把桥身压得特别低，低到什么程度？低到当时的公共巴士都无法通过。而那个年代会搭公车去海边玩的，主要就是没有私家车的穷人，特别是黑人跟其他少数族裔。对，所以一个看似纯粹的工程设计决定，桥梁的高度实际上达成了一个非常清楚的带有歧视性的政治目的，把某些族群排除在公共空间之外。这就是用钢筋水泥写下的政治。技术从来都不是在真空中存在的。哇，这真的让我想到，我们平常看到的城市样貌，有多少设计其实是隐藏的政治决定。这个观点一套用到演算法上就更吓人了，因为钢筋水泥你看得到，但演算法的程式码你看不到。这篇文章就是要把它这个逻辑应用到现代的数据科学家身上。他说，当你在一个充满不平等的社会里，宣称自己是中立的，你实际上是在用你的技术来维护这个不平等的现状。搭的那个预测性警务 （predictive policing） 软体，它号称可以用 AI 预测哪里是犯罪热点，让警方可以更有效率地部署警力。这听起来超中立、超科学的。但问题就在于它的饲料是什么？它用的是过去的犯罪数据，而这数据反映的从来就不是犯罪在哪里发生，而是警察过去在哪里抓人。哦，如果警方过去就习惯性的在某些特定族裔的社区加强巡逻，进行更多的盘查，那逮捕的数据自然就会集中在那些地方。所以 AI 吃了这种有偏见的数据之后，它得出的结论就是，请继续派更多警察去这些社区，结果就变成一个自我实现的预言，一个恶性循环。完全正确。所以开发这套软体的工程师，不管他自己有没有意识到，他其实就跟当年的罗伯摩斯一样，他不是在做一个中立的技术决策，他是在用演算法这种更隐蔽、更强大的工具来巩固，甚至是合理化一个既有的充满歧视的权力结构。UNESCO 的报告称之为演算法治理 （algorithmic governance），这对民主来说是个巨大的挑战。聊到这里，感觉有点绝望哎。数据有偏见，演算法会放大它，而创造者又可能躲在技术中立的借口后面。那到底该怎么办？绕了一大圈，我们回到最初的问题：这些资料有给出路吗？有的，而且他们是从两个不同层次来谈，一个是宏观的制度层面，另一个是微观的个人层面。宏观的部分主要来自 UNESCO 的那份报告，它非常明确地指出，单靠科技公司自律是绝对不够的，必须要有来自外部的强力的监管和立法。这很合理，不能让球员兼裁判。对，报告还提了好几个重点。第一是教育，要让一般大众真正搞懂 AI 是什么，它有什么风险，不能再把它当成一个神奇的黑盒子。第二是透明度和可解释性，演算法怎么做出决定的，这个过程必须要可以被检验、被审计。第三点也是最关键的一点，叫做公众参与。公众参与，意思是说，开发一个影响大众的 AI 系统，应该要让公民也有发言权。是的，报告认为，当我们用 AI 来做一些会影响公民权益的决定时，比如说社会福利的发放、学区的划分等等，受影响的社群必须要能参与到设计和监督的过程，这才是民主的真谛。这些是从政府和国际组织角度的建议。那对于第一线的开发者，那些数据科学家个人呢？数据科学作为一种政治行动，那篇文章有提出什么呼吁吗？有，而且他的呼吁非常激进，也更有挑战性。他要求数据科学家必须要提升自己的道德标准。文章里区分了两种不同的改革，一种叫做改良式的改革 （reformist reforms）。改良式的改革。举例来说，我们知道现行的现金保释制度对穷人非常不公平。一个改良式的数据科学家，他可能会想说，那我来开发一个 AI 模型，帮助法官更精准地判断谁有逃亡风险，让这个不公平的系统运作得稍微公平一点点。
听起来像是帮一台已经有问题的车子换个好一点的轮胎，让它跑得更顺。你这个比喻太好了。而文章提倡的另一种叫做非改良式的改革 （non-reformist reforms）。抱持这种想法的数据科学家，他不会去问如何让保释金预测更准确，他会直接挑战系统本身。他会问我们为什么还需要现金保释这种惩罚穷人的制度？哇，我的技术能不能用来证明这个制度是多么没有必要，甚至是有害的？哇，所以这不只是技术选择，这是根本上的思维模式转变，不是去修补一个坏系统，而是去质疑甚至挑战那个坏系统存在的必要性。没错，所以文章最后的呼吁是，数据科学家必须抛弃中立的幻想，勇敢地承认自己就是政治行动者。他们应该把追求社会正义当成自己专业伦理的核心。这不只是在技术层面把数据清干净，而是要真正走进社群，去聆听那些最容易被演算法伤害的人的声音，去实践社运界那句名言：没有我们的参与，就不要替我们做决定。Nothing about us without us。哇，今天聊的这些真的让我思考很多。从一开始对网络的乌托邦想象，到后来意识到平台权力、演算法偏见的问题，最后再进到对工程师本身政治责任的深刻反思。这一路下来，很清楚地看到，要理解 AI 对民主的影响，真的不能只看技术本身的光鲜亮丽，还必须去看它背后的权力结构、商业逻辑，还有创造它的那些活生生的人。的确如此。而你提供的这些资料，他们在回答了很多问题之后，其实留下了一个更大、更根本，而且还没有答案的问号。或许可以留给你，也留给我们自己继续思考。哦，是什么样的问题？如果我们真的接受数据科学作为一种政治行动的论点，承认数据科学家是新时代的政治行动者，他们写的程式码就像罗伯莫斯盖的桥一样，会深刻地影响社会的样貌。那么，我们是不是也该用类似于问责民意代表或政府官员的方式来对他们进行问责？一个专门为这些科技权力设计的民主问责机制，究竟该是什么样子？谁来设计？谁来监督？这个问题可能就是我们这个时代最重要的民主课题之一了。